我的天哪！我从来没有想过有一天我会因为化妆而被男朋友嫌弃。今天我要去给专业造型师改造一番，看看他能不能把我变成一个精致的女孩。你们觉得我能不能变成一个精致的女孩？哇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大的镜子，还有这么多的化妆品。这个造型师真的很厉害，他有20多年的经验。他说他能把我变成一个精致的女孩，我期待着他的作品。现在开始，我要接受这个造型。他先给我涂了一个很自然的面妆，然后画了一个适合我的脸。让我的脸看起来更立体，让我以后自己也可以画得好看。现在他开始给我涂口红，他给我选了一款裸色系的口红，他说这个颜色比较百搭，而且适合我。他用唇刷帮我涂得非常均匀。然后把剩下的头发烫了一下。他问我喜欢什么颜色的发饰，我说我喜欢简约一点的，不要太花哨。他答应了我，然后就开始给我调发饰。现在我的造型差不多完成了，让我们看一下效果。哇，我真的被自己美到了。我的脸看起来很小，整个人都变得精致了很多。我的发型也很优美，而且这个发工真的很好，我真的很满意这次的造型。你们觉得我变成了一个精致的女孩吗？我觉得我很适合这种简约的风格，既优雅又不失个性。谢谢造型师的耐心指导，让我学会了如何选择合适的妆容和发型。我相信这些技巧会让我在日常生活中更加自信，更加美丽。希望下次再见的时候，我又有了新的变化。西门町有一台新式的拍贴机，听说这个拍贴机就藏在一台洗衣机里面，我也是醉了。今天约了朋友一起去打卡，没想到真的就在西门町的街头，而且它就藏在一个角落里面，不是特别显眼。介绍这个拍贴机的功能很特别，原来这个拍贴机的拍摄功能非常有趣，它有一个非常独特的拍摄方式，还可以加上各种特效，让照片变得更加有趣。我们换了很多的姿势，拍了很多的照片，每一张都是独一无二的，然后就可以打印出来了。拿到手的时候，感觉这个照片质量也非常不错。继续挑战更多的拍摄姿势，拍出更多好玩的照片。如果你也想尝试这种有趣的拍摄方式，不妨来西门町的这个拍贴机打卡吧，相信你一定会喜欢上这种新鲜的拍摄体验，留下许多美好的回忆。